Max， 绘画模型不知道，我就在旁边吗？哦，我去，小宝把我们都变成鸡腿了。修电修电，我去，又是我们三个。哎，这回知道这个模式有多虐心了吧。在这个模式中，因为每个人的技能都一样，都会画画，所以很难知道内鬼是谁。团员之间互相猜忌，互相折腾，就很难受。那我先来给大家介绍一下技能玩法吧。第一个技能就是神奇的笔刷，使用怎么这个模式奥秘者，这把咱们是先